哎呦，自从建造这个虎鲸池，观景台已经是人满为患了，地面上全是垃圾，垃圾桶也是马上都溢出来了，还有这个电视屏幕也被没素质游客给干碎了，都是什么玩意儿？来看警告，没有自动取款机，大量垃圾，门票便宜，哎对，门票涨价涨价，涨价是控制游客数量最有效的方式啊！原价10块，现在改成30，儿童票10块，这待会慢慢人就少了，留下的全是高质量有钱的游客。然后垃圾的话，这也没别的办法，太多了，只能说多找几个清洁工把这块收拾一下。还有自动取款机，这里多来几个，满足你们想消费的欲望。这游客数量确实是多啊！你们看看这能看见个啥？不过托你们的福，这虎鲸和大白鲨生活的非常融洽。来看大白鲨在不在？可以，咱这游的这么带劲儿。话说你们想不想知道真相呢？这虎鲸大白鲨因为都是模组，所以我觉得应该都是根据海豹的原型改造出来的，只是外形改变，其实还是海豹的灵魂。那这两种动物相处一下一点都不奇怪了，对吧？这种观赏欲也是一样，估计也是海豹的模子改出来的。好了，这里先这样，我有空了再搞好环境。今天直接开始炫技啊，给动物园建了一个豪华企鹅基地。最近看国外大佬视频，突然有了灵感，这个大小应该不需要太大，咱也没打算养太多只，从这边再开条路出来，大概就是这么个大小。然后观景区这边这么来，先挖个坑，里面有玻璃，先把观景区这里的围栏建好，这里就是游客的聚集地啊，稍微往高拉一拉，然后在半空中修路，下面的部分肯定就放水了，这里是可以看到水里的企鹅的，不信就看我建完。OK， 中间往上修个小路，跟两边大路连上就行。基地的入口给建到这儿吧，这也离入口人工区近一点，用空围栏就好。待会咱们用石块围一个边界。现在你们看到就是基地初步的样子啊。下一步的话，我们得上石块了，这就很检验咱们有没有艺术细菌了。用石块随便摆，摆的越随便，那就越艺术，就越好看。反正目标很简单啊，就把边界框出来。就这样，用各种各样的石块把所有的缝隙啊、大坑啊都给填上。这边咱们注意一下啊，我是用比较扁平的石头搭建的，之后会增加一些企鹅雕像。OK， 这观景区的时候就摆完了，想必懂我的观众已经发现这高明之处了。接下来就有栖地边界了，也是用各种各样的石块摆出参差不齐的样子，里面就顺便用石板给铺上地板，看起来比较好看，不然外面是石块，里面是土也挺尴尬。好了，地板和边界就搞定了。然后用这种拱形石随便放着，这咱们也得搞个遮蔽处啊，企鹅害羞了，有压力了也能躲一躲。上次海豹基地咱们就把这回事给忘了，那这里肯定也是用石块，就这样调来调去，搭建一个小石库就 OK 了。有一说一，我觉得还是很棒的。来，现在再欣赏一下外观，这也算是完成了60%吧。那有这个水池，企鹅肯定得下水，对吧？坡度也得缓一点，这直接用这种小台阶就行，给搭一个出来，这个效果可比直接调地形好多了。 OK， 搞定。看到这里觉得还行的点个赞没毛病吧。接下来可以放水了，其实并不建议新手这样建基地，你遇到的问题会非常多，加水以后感觉还少点啥东西。对了，缺雪，企鹅生活的地方没有雪地怎么行呢，对不对？直接用雪块吧，多来一点，等会把这个基地温度调低一点，雪块就不会化，这么多应该就够了，地面有雪就行了，其他地方放了有点多余。把这个基地划分到入口工作区，这个游戏工作区一定得划分好，还有员工，不然你放了员工，这员工也不知道该去哪干活。机械师和饲养员都到位了，买两只王企鹅送到这个基地。趁现在王企鹅还没送过来，咱们安装一下教学酒板和扬声器。哎，来了，看起来还是很呆萌的，第一次来有点放不开，在这多玩几天就好了。在水里放了只鸭子，再来一个平台，偶尔还能爬上来玩玩。镜子、风铃、饲料盆。哎，我怎么这咋悬空了呢？可能是石块有点问题，自己飘一会儿估计就好了。你看，这不就 OK 了，问题不大。为了降低这里的温度，这冷风机还得来两个，这样企鹅就能正常生活了。行了，这个基地怎么说还是很完美的吧，你们看还能欣赏到员工耍杂技，着实不白来。那企鹅呢也是非常可爱，记得之前在极地动物园是见过一个企鹅基地的，但和这个比一个差远了。好了，那今天就玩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